台湾台南流传一则民间故事，一个渣男在骗财又骗色之后，辜负了一位再嫁给他的寡妇，而这位寡妇心怀不甘地在林头树上吊自杀后，化成女鬼在树丛附近游荡，伺机对渣男复仇。神秘事物一探究竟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花，今天要介绍的是林头姐。清末时，在台湾台南赤坎楼西南方，住寡妇李昭娘和她的3名幼子。李昭娘的丈夫陈明通在渡海赴中国大陆做生意时，因海上风浪太大，船只翻覆于黑水沟坠海而死。丈夫死后，她靠住亡夫遗产独自抚养3名幼子。此时，丈夫生前好友周阿思常来家里嘘寒问暖，李昭娘对他也因此日久生情。但由于当时的社会道德礼俗较为保守，过往甚密的走动，于是引起邻居及熟人的非议。于是周阿思对李昭娘下跪，并对天发誓，若对你始乱终弃，愿受天打雷劈。这举动感动了李昭娘，便嫁给了周阿思，并将亡夫的财产交给他打理。但李昭娘却不知道，周阿思接近她，只是想独自私吞这笔庞大的遗产。当他如愿取得遗产后，就在台湾买了一批樟脑及蔗糖运到香港转售，获得暴利之后，即回到原籍并另娶新妻。这段期间，在台湾的李昭娘依旧在等待他的归来，但周阿思却都音讯全无。李昭娘眼看身上仅有的金钱用尽，生活陷入绝境，在2个孩子因寒冷加上饿死后，死心的李昭娘最后在一个风雨的夜晚里，带着最后一位孩子一起上吊于林头树之中。林头是一种热带性树种，原产于太平洋热带地区海岸的岛屿及印度，在台湾则主要生长在海滨地区，尤以恒春、兰屿一带为主，是原住民生活中重要的植物之一。原住民会采集林头的果实当作干粮或零嘴，摘树叶包饭团，采根编绳索等等。当时的汉人亦用林头树叶编织帽子，制成之林头帽，在日治时代甚至名列台湾3大帽之一。所以这也是为何林头姐的故事是出自南部，且偶尔会读到她到海边上吊的情节。不过林头的树根不粗，要承受一个成人的重量实在是有些困难。由此一说是因为林头树的叶子较长，树干纤细，就像一位披头散发的女鬼站在海边，在夜晚经过时就很容易让人产生错觉。19世纪时，台湾曾经有3大经济作物因大量出口而闻名世界，分别就是糖、茶和樟脑。大航海时期，荷兰人深知糖有国际市场，在亚洲海域经营糖的生意，航线经转来台后，发现广大的嘉南平原与凤山地区地形气候适宜种植甘蔗，于是从中国沿岸招募汉人来台拓垦，蔗糖与稻米业就此兴起。此后明郑与清朝沿此一线发展，米、糖为主的农商连体经济规模越来越大。樟脑在19世纪时，只有台湾和日本能生产出来，其中台湾是当时世界最大的樟脑供应地。1860年开港后，因应世界市场需求，台湾樟脑出口量不断增加，具有半垄断性质，可说是高获利产品。所以当年周阿思才会用得到的财产来购买台湾的樟脑和蔗糖，再转到香港去贩售，因此致富。如果当年周阿思致富后能回来善待李昭娘，或许今天就没有林头姐的故事了。自从李昭娘在林头树林上吊后，民众相传附近常有女鬼出没，会用银钱来向摊贩买肉粽，当摊贩拿到银钱后，就会变成纸钱。为了地方上的安宁，于是大家一起募资建庙，供奉香火，尊称其为林头姐。因当年周阿思害他没了财产，也家破人亡，所以这间庙宇并不能消除李昭娘心中的怨恨。某一天，一位来自汕头来的算命先生入庙躲雨，昭娘的冤魂因此现身相求。算命先生听完后，便答应为他刻一个神主牌，放在雨伞下，让他的冤魂能随自己渡过黑水沟，
到汕头寻找周阿思。当他们抵达汕头之后，算命先生带着李昭娘神主牌和雨伞，出现在周阿思孩子的弥月厅堂中。当周阿思看到李昭娘的冤魂时，大吃一惊，随即被附身，并在厅堂上喃喃自责，最后拿起菜刀杀死自己的妻子和2名孩子，然后自杀身亡。李昭娘也终于报仇雪恨。根据徐福全教授的殡葬研究书籍来说，明末清初时，由于明朝灭亡，当时的汉人为了死后不踏在清朝地，不见清朝天的礼俗做法，于是将牌位由人捧在身上，而撑伞的目的是不见天上，而这习俗也沿用在我们台湾当时被日本统治时期的做法。这一则故事的流传最早出自日治时期1921年，记录于民俗学者片冈岩先生所写的《台湾风俗志》，经过后人辗转传录抄写，最后故事文本才固定成以上的内容。而在林头树上吊自尽的李昭娘也被以林头姐称呼。现在广为流传的故事版本是廖汉臣在1950年代写的《林头姐》，后来收录于1972年连小青主编的《台湾4大奇案》。这篇林头姐的故事相当完整，甚至连时代背景都说明相当清楚。据传林头姐上吊地点位于现今高等法院台南分院后方低洼地，100年前是一片浓密的林头树丛，而当年的林头姐祠地点约略在台南西区附近，如今这里全是繁华店家。关于林头姐的故事充满了悲伤与不舍，毕竟在那个年代，要独自抚养3位孩子是件很不容易的事情，难免会有想要再依靠新的另一半的想法。但从警示的角度来说，故事也是在劝告大众，善恶终有报，只争早与迟。而林头姐的故事也和陈守娘显灵、吕祖庙烧金以及周成过台湾，人称清末台湾4大奇案，据说都与鬼神有关。小花之后会陆续做出影片来为大家讲解。而在东南亚也有著名的女鬼故事庞蒂亚娜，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点选右上角影片去观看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以及分享，或到这几个平台来关注我们。我们下期影片见，祝各位有个美好的夜晚，晚安，拜拜。